今天凌晨，苹果正式发布 iOS 12正式版，官方标明这次更新提升和优化了机器的流畅度，提高了性能。本人对苹果的手机各个型号进行了升级，和老版本进行对比。在性能优化方面，打开相机、键盘显示速度等提升了不少。在打开 APP 的同时，比11的系统快了很多。如果你的手机已经升级了11的系统，建议更新12；如果是11之前的老系统，不建议更新。如果你用的是 iPhone 8、iPhone 8 Plus 还有 iPhone X 自带11的系统，可以升级12，但是新系统的耗电方面还有待观察。总之，12的系统比11的系统好用很多。